居家安全真的很重要。高雄医生一家五口，台中双胞胎，人生不该是一场悲剧，家里有老有小。喜忧多会，喷就灭，喷就灭，喷就灭，超强喷射5公尺，防爆认证，器材认证，无毒认证。以前灭火器笨重拿不动，拔插销不会用，现在即按即用，忘记关火喷就灭，电器几千瓦喜忧腾腾喷就灭，延长线插到满喜忧怕得喷就灭，保护自己别保护家人。遇到火灾裹棉被易燃，很难冲出去，别担心，我用小红帽喷就灭，不止灭火，远离火源就走得出去。失火了赶快拿我的消防接管啊，不是啦，这些纸钱啊，喷一喷，真钱不会变纸钱，不会人在天堂钱在银行。火灾不是逃不出去，找不到路，都是闷在里面。着火了没照卡把给没卡点位马来不及，放在床头随手可得，喷就灭。传统灭火器用一次就没了，现在可以连喷，喷喷喷 SGS 认证防爆瓶，打不坏还能喷，范围超广， AB DK 类都可用， MIT 台湾制造，德国银牌奖，居家防护由你来照顾。